TDWG， 大家好，我是子盖，我是舒芙蕾。今天很开心能邀请到舒芙蕾来拍摄我们的 QA 节目，那么马上进入我们的 QA 环节的第一题吧。舒芙蕾，我想问你啊，在啪啪啪的时候，你比较喜欢开灯还是关灯呢？我觉得一半一半哎、欸。哦，怎么说？哦，就看看情况啊。因为怕太清楚了不舒服。没有啦，有时候如果都就是早就关灯，那就关灯就好了。我就开个小灯，关灯都看不到、啊，很有神秘感。开个氛围灯啊，哦，黄昏灯、黄昏夜灯、小夜灯、小夜灯、啊，对，这样是做起来比较舒服吗？不是、啊，比较浪漫吧。哦，比较浪漫。哦，网路前的朋友们，你们学到了吗？以上呢就是我今天访问舒芙蕾的全部 Q&A 内容，希望大家会喜欢。欢迎各位网友们推荐更多朋友加入我们 TDWG 频道的会员频道，然后才有更多资金可以邀请这么多优质的女生来拍摄更丰富的节目给你们看。我是 Sky， 我们下期见。